哇，这电灯坏掉了，现在又好了。哎呀，你看，哎，快了快了，都怕一样话哟。哎，给你一个吃饭的机会。那现在还是有时候可以，有时候不行。遇到这种状况，如果有在夜间骑车的，建议还是换掉啦，比较安全，不然等下警察哥哥会拦你下来。好了，机车健检找 Hanson， 随口随到找 Hanson。可以不要这样，我们没有要机车健检找 Hanson， 我在万华等你来。